铁幕国会，铁幕国会，民主支持，民主支持。各位媒体的朋友，用这个八个字来形容国民党立法院党团每一个成员的心情，还不足以表达出对相关单位用这样的方式来自己为自己，造成了委员自己心里非常大的一个压力。我们不曾想到，中华民国台湾号称民主，号称法治，号称自由，这样的一个国家要用这样的方式围困立法委员。委员要进场开会，发现路找不到了。委员要进场开会，要转18弯才能够进到我们的议场。个人今天特别用大家熟悉的话说，过去我们曾经风闻有铁幕，今天才真正体会到什么叫做铁幕。所以我们党团今天用铁幕国会来标举蔡英文不单单是施政粗暴、没有自信，必须要用50%的骏马带刺的、刀片的这样的一个方式，把国会议员关在立法院的圈子里面，同时拒人民于千里之外。如果蔡英文理直气壮要推今天的要推动今天所谓的年金改革，如果他理直气壮，应该出来面对所有被影响的军公教的朋友。今天就是理不直气不壮，才要用这种方式，不单单是侮辱我们的民众，也侮辱立法委员。